有人形容英赖对决有如两台火车对撞，中时会今天就要开，初选延期不延期，保持任何可能性跟最大的弹性，让各方都可以来寻求解决的方案。如果明天的中时会不管是终止初选的程序或是延后初选的程序，势必对民进党造成重大的伤害。连时间弹性英赖都没交集，这下子压力全部砸在37位中执委肩膀。啊，会变成两个登记都出我们所有人的意料之外，啊，所以在整个时程上的安排上面就显得非常仓促。到底要不要辩论？要不要有人提问？要由谁来转播？这都是问题。到底我们协调小组讨论了没？如果他协调小组说这些都还没进行讨论，大家想，如果这个程序没有做得完备，未来初选结果输的一方的支持者会接受吗？如今能够左右总统初选进度的中执委多数共识认为英赖协调没有结果，马上进行民调的确时程太赶。不过在正式开会之前，传出一旦中执会结果不如预期有回旋空间，蔡英文可能退党参选，消息一出震惊各界，这个会伤害更深。所以我也认为说我们相信蔡总统不是这样子的人。传言终究只是传言，总统府驳斥，民进党立委们也不相信。新潮流意见领袖段宜康发文喊心很痛，党内大概没想到英赖曾经互为搭档，如今为了初选磨掉信任基础。三立新闻方博峰、陈嘉文、谢孟哲 SNG 小组的报道。